我很早以前都碰过这些人啊，比如他利用语言的模糊性来跟你谈。过去我们都知道啊，就是江湖相术啊，骗人的第一句话就是父在母先亡，对吧？这句话五个字啊，多么简单的五个字，父在母先亡，它可以有多解。第一叫父在啊，父亲还在，母亲先死了，这是一个说法。第二呢，是父亲在母亲前头死了，那就是父亲死了，对吧？你说我父母都在啊，你这算的不准，就是说我谁都没亡。他说，那你将来一定是父亲在你母亲前头先走。为什么他要说父亲在母亲前头先走呢？我们一般的情况，生活中都是这样。今天啊，社会的统计大概就是男子的寿命是平均寿命是低于女子的。所以我们一般的家庭，比如我仔细想想我的家庭，比如我父亲就在母亲之前先走的嘛，是吧？大部分人的家庭状况都趋于这个状态，所以这句话的概率，从概率上讲，它正确度就会很高。你比如我去看相的时候啊，有回碰到一个人，人家给我介绍说这人看特准，你不信不行的。然后我说我不信这个，他说不信咱去说。我们就进那屋了，进那屋以后，那人看着我，我也看着他，然后我就说，听说您特灵啊，说您给我说说。那人看着我第一眼就说了一句话，就说你有一桌女朋友。然后我就不说话，我说那您继续说。然后他就愣在那儿了。为什么呢？因为大部分人都会配合他，问他什么叫一桌女朋友，或者他见一个女人，他一定说你有一桌男朋友。那我们先问这一桌是多少个呢？你自己在不停的凑这个数。比如你说我就一个女朋友，那他说那就对了，你坐的是咖啡桌啊，您咖啡桌就是一男对一女啊。哎，你仔细想想，我陆陆续续有个三个女朋友，你说我这一桌那就是八仙桌啊，那就是四方的，你一对三正好啊。你想了想，我这连小学上的这幼儿园的女朋友、中学的、大学的全都算一算，我有七八个，那正好一大圆桌，是吧？所以这个呢，他很容易说清楚。所有看相的人最怕的是你不配合他说话，就是你不说话。你比如我碰到看相的高手，我从来不说话，我就说那你继续说。我就一句话，你继续说，他就乱了手脚了，他不知道怎么说，他不知道这路往哪边走。比如很多人上来会跟你这么说啊，有的很多看相的人跟你这么说，他上来就说，你比如看我这样岁数人，他说你中年得过一场大病，这个概率非常的大。因为第一，什么叫大病，对吧？那有人说我这身体挺健康的，就这么一脚气多少年都不好，他说这就算大病了，对吧？他看你算什么算大病，你自己算的大病，谁没发过一回高烧啊，谁没拉过一回肚子，他就说那就算大病，你没死是你造化大。如果你恰恰得过一个大病，你比如说我年轻时候得过阑尾炎，那算不算大病？得过胆结石，那算不算大病？你要想这个东西，你如果把它归结为大病，对于没病的人来说它就是大病，所以他会察言观色，对吧？你比如来个女孩去看相，我一看她的脸色，一看她这个满脸愁容，那肯定是感情问题啊，不用问呐，一定是感情问题啊。这个年龄 80% 甚至 90% 以上，她肯定是感情的问题。那一看就是男朋友对你不好吧，第一句话点点头，那肯定上了当了，上了我的当了，对不对？那感情不好，那感情不好一定不是你蹬他，他肯定是啊，他以前对你好吧，现在对你不好吧，这话都是颠覆不破的真理。所以你很容易一步一步就顺着他套走，然后他就一步一步摸清你的想法，最后你撂下点礼金啊，他还不好意思收起来，就这么一个过程。那么我们这个今天啊，不是说所有的看相是个过程啊，他把仪式感做得越好，你就越容易相信。什么叫仪式感呢？你比如看手相，他一定要看你的手相，拉过来要看一看，告诉你哪个是生命线，哪个是感情线，是吧？这个哪个是事业线，都跟你说的清清楚楚，这叫仪式感。他说你怎么如何如何乱，你的啊，说你这人事业还不错，他怎么知道你事业不错？他看你这身行头。你穿一身的名牌，他一定说你事业不错。你不信你穿一露脚趾头的鞋，他肯定说您这人感情不行，事业也不行，那肯定是不行，对吧？所以你那个着装，他也能通过着装来判断。那么过去啊，我认识一个看手相的高手，这高手有什么问题呢？就是据说啊，在他们省份里是第一的，看手相第一。
它的特点是什么呢？就是愿意给漂亮的女孩子看相。看相的特点就是抓住女子的手，从头说到尾。要是男子的手呢，就是看一眼就拉倒了，就松开手开始说。他从来不会抓住一个男子的手啊，去从头说到尾，不会啊，他不会这样。他就是对男的，男女是有别的，我们都说男左女右嘛。那么他看你的手相的时候呢，由于他名声大，就很多最喜欢找他看相的是什么呢？是大学生。大学生一般啊，刚入学校，貌似走向了社会啊，自个儿觉得自己又聪明又伶俐，又能考得高分，又是学霸，但是你没有社会经验，这帮老江湖揪着他的手，马上就知道你心里想什么呢，说的都头头是道，其中有很多东西都是统一的一个说法，但是大部分人都相信啊，都相信他。哎呀，出去还去传，因为他说了五点，只要有三点能说准，你就认为这个人看相是有能力的，这人看相就不是瞎吹。我过去啊，在出版社待着，出版社呢，在80年代那时候特别愿意组织一种笔会。什么叫笔会啊？就是把一帮的作家圈到一个地方啊，圈上一个月。大家在那儿呢，天天白天聊聊天，晚上创作，然后最后搜罗一批稿子啊，发表省事儿啊，比约稿省事儿啊。我们有一年啊，在外地住了有一个月了，领导来探班啊，领导来抚恤下级啊，提前告知啊要来，然后呢，半夜都快十，那时候都半夜，也不是12点，就大概10点多钟。有人敲我的门啊，我是编辑啊，我不是作者呀。结果进了一大作家，这作家是谁我不能说啊，说了就是不合适啊，揭人家老底儿不合适。这作家有啊高手啊，算命高手之称，而且呢不是第一就是第二。然后他进来以后呢，开始又给我烟抽，又给我沏茶的，我说我不抽烟呐，说这茶我也不喝，这什么事儿吧，您这半夜找我一定有事儿啊。他说哎，那时候我还小呢，管我叫小马，说小马有点事儿，我求求你啊，说你们头明儿来吧。我说是啊，说我跟你们头没见过面啊，但是你们头知道我这个命看得好，说你能不能把你们头啊你所知道的事儿跟我说一遍啊。哦，我就明白了，你们感情看相是这么看的。他跟我说看相都是这么看的，很认真。然后我那天晚上一高兴，嘴一滑啊，然后就开始把我们头的这些鸡毛蒜皮的小事啊，人的个性特点，就跟他说了一个六够，大概说到下面有2点，他心满意足的走了。第二天啊，我们头到了，请他给看看命，他不看啊，说不看不看，哎，我们不看，我们看的都不准啊，我们这都是瞎看。头说不行不行，那么老远来了，晚上也没事，最后吃完了酒足饭饱，进屋吧。然后进了屋，进了他那屋子，围着一大堆人。你知道这作家厉害，作家他知道这几个信息点就足够了。他知道这几个信息点以后呢，他就可以用他的想象开始串联这个东西。他等于抓着他们10个珠子，然后他用一条丝线就做成了一个项链。那天晚上我们这作家跟我们这头足足说2钟头。我们那头啊，到哪儿都说他算命天下第一，巨准。本来啊，我还想找我们头给揭穿这事儿，后来我一看我们那头这么相信这事儿，我都不好意思去揭穿。因为我去揭穿，我们头说你们几个串通起来戏弄我。那我一想这事儿怎么搞瞎了，这玩笑开大发了。从那以后我就把这事儿咽肚子里了啊。30年啊，到今天为止30年没说过这事儿。我们头啊到现在都死死的相信他算命是真的，但愿他不看这嘟嘟啊。那么我是这么想啊，刚才我老说这算命啊我就会，你不信啊，我不是说给我们这个团队算命，我给电视机前的你们每个人，我现在就能给你们算命啊，现在至少有100万人看这事儿吧，我现在开始给你算命啊，你们记住我的第一句话，一定是准的。你的左腿上有一个痦子，你们现在都在脱裤子看痦子了吧？你肯定有一个痦子，为什么？你左腿太长，
什么叫左腿呢？你如果看你左腿上没有痦子，你让你的男朋友或女朋友看看你屁股上有没有，这个腿一直到这儿都算你的腿，这条腿有多长，没有一个人上面没有痦子的。这个痦子分大小深浅，有一丁点都算。过去算命的为了让你信，张嘴第一句话我告诉你怎么说啊，你背后有俩痦子，这句话特别准。为什么？第一，你看不见你背后，第二，你肯定得回家找人看，是吧？找这个亲爹亲妈，或者找闺女看，或者找这个女朋友男朋友，你看你后背，后背真的长得洁白无欲的跟一块碧玉似的，估计就杨贵妃一人。所以大部分人后背大大小小都会有痦子。如果没有你还不死心呢，比如你让你的男朋友说，哎呀，我这个我这皮肤好啊，倍儿白没痦子，你的男朋友趴在上面拿他妈放大镜看也得给你找出一痦子来。为什么？他就相信人家说那痦子没说大小啊，对不对？也没说深浅呀。最后说就算你没入痦子，人家说将来你一定长一痦子，对不对？你说这事儿是不是就一定说准了？当这句话说准了，下面的话你都相信。所以我觉得啊，今天这个算命算一乐啊，统计学是我是相信的。我让别人给我算过紫微斗数，非常复杂，算完了那么大，给我写那么一大摞纸，到今天我都保存着。这个人算呢，告诉我，如果我再找他算，必须把这一堆拿给他，因为计算起来太困难啊，很辛苦。那么他跟我说，这个人很科学的跟我说，说紫微斗数算一种统计吧，说他的概率能达到七成就已经很不错了，就是这个谁也不敢完整的预测未来，为什么呢？是因为未来的变数很多。我们如果能预测未来，说句实在话，我就不在这儿嘟嘟了。我要能知道第二天是什么情况，我要知道第二天股市的高低，我在这儿给你嘟嘟啥呀？我啥也不嘟嘟了。但是我这个算命啊，算一乐啊。如果你们真的有兴趣来找我呢，我便宜点还可以给你。卦这个符号，尤其中间的这个阴阳鱼呢，一直对中国人是有影响的。我们看阴阳鱼都是一个平衡的概念啊。今天你仔细想，一个圆中间一条曲线，两个点，你看这两个点，一个实心黑，一个圈的，这个是一个阴，一个阴，一个阳。我们看到的大部分是黑白两色的。那么，这种平衡啊，八卦下面有64卦，这64卦卦象的
解释不是我能解释的，那解释起来非常复杂啊。因为八卦啊，八卦在我们的历史上呢，它紧密的是跟道教结合在一起，它跟佛教的关系不大。所以在中国上呢，历史上就是一会儿时兴一会儿衰落，一会儿时兴一会儿衰落。我们说的八卦呢，是代表这个八种自然现象。乾坤震巽坎离艮兑代表天地日月水火山泽啊，是代表这个，代表这八个方面啊。这八个方面呢，其实跟我们生活中很就关联非常密切，比如天地日月水火山泽啊，山就是大山，泽就是沼泽水面，所以这些都是我们生活中能够遇到的。古人对这些自然现象做一个同盘的解释，我们有时候面对自然的时候呢，就确实会产生恐惧和未知。你比如说地震就是个未知，起码到目前为止全世界还不能准确地预测地震，而地震在今天的现代的社会中一旦发生大地震带来的这个伤害可能是巨大的啊。我们历史上也是这样，当人类已经开始住在自己的建筑的房间里的时候，就特别恐惧地震啊。中国历史上最大的地震可能死亡达80多万人，我记得好像是明朝的这个关中大地震嘛，死了有80多万人。